地球意味着什么？必须夺回的应许之地，不愿离开的生命摇篮，已经淡忘的遥远故土，亦或是能够为此付出生命的使命。这一切不过是无法摆脱重力桎梏的灵魂最后的自我安慰罢了。但正是这份被重力束缚的爱意，让我们屹立于这片大地之上，用自己的生命和理念去谱写这首永恒的地球之歌。
内幕的紫魔力万奈一样。
那么日子苦难难熬。安らかに眠れ、もう寝る時間だよ。今回は、ね。